启文33篇诗篇139。上主啊，你有监察我、捌我，我的一举一动你拢知。对真远，你嘛看会出我的心思。我行路，我休困，你拢伫看。我的所行所做，你嘛拢知。上主啊，我犹未开喙，你已经知我要讲甚物。你伫我的前后照顾我，你亲手保护我，你的财物遐尼奇妙，遐尼高深，超过我的了解。去倒位，我才会当逃避你；走去倒位，我才会当逃闪你。我若爬上天，你伫遐；我若落阴间，你嘛伫遐。我若爬到日出这边，也是去到日落迄边，就若伫遐，你的手嘛会引带我，你的正手嘛会扶持我。我若求黑暗甲我藏起来，叫暗暝甲我遮早。对你来讲，黑暗无算做是暗，暗时亲像日时遐尼光。对你来讲，黑暗甲光明拢共款。上帝啊，你的意念实在真好了解，你的心思实在袂算得。我若要算，比海沙较济；若算袂了，嘛袂当透彻你的奥妙。上帝啊，求你监察我，知我的心思，考验我，知我的意念。求你指点我，互我无歹行为，带我行永远的道路。